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随机跟陌生人玩99天，废话不多说，开始游戏。第一步，把萤火升到3级，接下来就是救小朋友。第一位小朋友成功获救，接下来就是捡肉回萤火。大家认为队友会偷我的食物吗？放下第一位小朋友，继续速通。这里考考大家，你认为队友会把木椅烧吗？哇塞，运气太好了吧！竟然开到了好袋子。夜幕逼近了，我要回萤火。把东西放地上，留下木椅子，把木椅子给队友看看，他有什么反应。队友竟然放在工作台了，难道他订阅了可乐 Roblox？ 这位队友只会挂机。来看看第一个金箱能开出什么。步枪不错，队友把第二孩子拐走了，又找到了超多肉。第8天继续找能量，幸好没死掉，不然这成为了雷队友。再开金箱，怎么每次都是防御蓝图？到了第12天，队友死了，幸好有绷带。萤火也升到了5级了。最让我无语的是在第17天，当我回萤火的时候，我的队友们都走了，垃圾，只剩下绷带。接下来我花了很久时间把萤火升到满级。欢迎观众留言对我的队友的想法。差一点，决定用树苗。满级了，又有金箱了，怎么又是步枪？到了第93天，决定打据点。这次不一样的是，我有超多绷带。有没有搞错？现在才开出苦无。感谢收看，记得按下订阅。